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同心用诗歌来做咱的祈祷，用祈祷进入上帝的圣殿。无论是伫礼拜堂，伫你的心内，圣神甲咱三甲之地。心啊，我的灵啊，你要以喜乐的心来赞美主名。我的心啊，我的灵啊，你要以喜乐来赞美主。我的心啊。主。
伊呀所的情，我决定被敬拜，仰望主的荣光，所的脚前安静谦真来听，听候主的旨意，耶稣的脚前谦卑屈的敬拜，仰望主的荣光，在耶稣的脚前专心来听，听候主的旨意，在耶稣的脚前放下一切看路，完全相信，完全交托。在耶稣的脚前，献上所有一切，我无保留来敬拜你。主耶稣，阮要来到你的脚前。互阮谦卑屈低来敬拜你，仰望你的阳光，伫你的脚前，想使阮安静专心，听候你的圣神来充满阮。在耶稣的脚前，放下一切挂虑。完全相信，完全交托，在耶稣的脚前，献上一切所有，毫无保留来敬拜你。在耶稣的脚前，放下一切挂虑，完全相信。完全交托，在耶稣的脚前，献上所有一切，毫无保留来敬拜你。咱同齐用启示文第5篇来做咱的祈祷。这个天讲起上帝的荣光，强抢保养伊的手所做的，一日对迄日发出言语，一暝对迄暝传出财物，无言无语，伊的声无通听见，伊的准情遍伫天下，伊的言语到伫地极。上帝伫因中间，为着一头安定帐篷，一头亲像新囝婿出伊的房，也亲像勉勇的人欢喜行伊的路。伊对天的这边射到天的迄边，无一项物藏捌无得到伊的热气。耶和华的律法焦灼，为互人的心活起来。
耶和华的干净确实，互戆人有智慧；耶和华的教示正直，互人的心欢喜；耶和华的命令清洁，为互人的心的目睭光明。敬畏耶和华的道理是清气，永远存在。耶和华的判断真实，一切是公义，比金。比最好金较通羡慕，比芳芳滴落来的蜜较甜。搁你的萝卜对这个受警戒，守这个有大赏赐。之水话知伊的失策啊！求你除去我暗钱的过失，求你阻止你的萝卜无故意犯罪，不准迄个罪恶管辖我。我就完全免犯大罪。耶和华我的石盘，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，我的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，拢得到接纳。阿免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我们敬拜你，主耶稣。我们敬拜你，主耶稣。我们敬拜你，主耶稣。敬拜你，主耶稣。我们敬拜你，主耶稣。我们敬拜你，主耶稣。
啥物，无搁再烦恼，无搁再惊吓，有上帝就高扬，搁再烦恼，无搁再惊吓，伊若有上帝，拢无欠啥物，无搁再烦恼，无搁再惊吓，有上帝就高扬，无搁再烦恼，无搁再惊吓，有上帝就无搁再烦恼，无搁再惊吓，伊若有上帝，拢无欠啥物，无搁再烦恼，无搁再惊吓，有上帝就高扬。先降临到迄时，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先降临到迄时。主愿将阮身边至亲的亲人，无论是阮的囡仔，无论是同得耶稣基督疼惜阮同信的姊妹兄弟，主愿中间有人因的情绪受到搅扰，愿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为因祈祷。主耶稣，你的保护高抹伫因的心上，你保守因，亲像保守你的目睭人。主耶稣，当阮中间有人
心内情绪过头，伫伊会通控制的时，当因讲主耶稣基督，求你怜悯我的时，主求你将你的圣神放伫因的心内，纪念因的目屎，纪念阮心内迄种毋肯受安慰的混乱。主啊，你保守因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。主愿双手放伫胸前，就亲像你的十字架，我要用你的性命来恳求你，用你家己的十字架来扫除所有遐个无爽快、搅扰的情绪，无进入阮的心内。愿用这支十字架，亲像羊羔的宝血，阮拒绝搁再受搅扰。阮无愿意搁再成做受搅扰的人，主求你将阮的心门关起来，将你的平安放伫阮的内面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，耶稣。圣果临到迄时，当暗暝来临的时，主耶稣，阮用你的圣名，将阮的心门、将阮的厝门关起来，愿拒绝迄个黑暗的关系，搁再搅扰阮的家庭，搅扰阮的内心。求主保守，关起来，安全的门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，耶稣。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，赏赐我平安，赏赐我平安。伫这个暗暝，求主你赏赐一个平静的心，互阮的兄弟姊妹今仔日永暗好困。圣果临到迄时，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。主的圣神踮伫什么所在，什么所在就得自由平安。主愿展开双手。来欢迎圣神，甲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三角之地。亲爱的圣神，请你进入阮的厝内，纪念阮，进入阮的厝，进入阮的心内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圣果临到迄时，耶
所着记伫我，你的成果临到牺牲。主啊，捧起我心灵的杯，主，予我啉到清气的水，予我啉到你福音的平安。所着记伫我，你的成果临到牺牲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成果临到牺牲。主保守，真正需要平安的，阮的细囝，阮的兄弟姊妹，无有一个人例我。伫阮祈祷的时，愿你的平安甲因三甲地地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成果临到牺牲。耶稣着记伫我，你的成果临到牺牲。亲爱的姊妹，伫安静的时，伫这个安静的时，咱用咱的心甲主耶稣讲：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求你怜悯我。伫咱的心内，来用这个起律的颂做咱的祈祷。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求你怜悯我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。主啊，求你特别怜悯你所听的。
主啊，求你怜悯阮的软正，求你怜悯阮的信心无够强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。主啊，怜悯阮。主啊，怜悯我的家庭。求主怜悯阮混乱的生活，求主怜悯阮混乱的心思意念甲情绪。主啊，求你纪念阮所有教会的青年，在因成长中间所拄着各种的冲击、压力、甲困难，主帮助阮教会的青年，照顾阮的宝贝囝。主啊，有伫阮教会经济有拄着困难的兄弟姊妹，主啊，怜悯因，互因伫跨路的中间有稳定。主啊，特别为着家庭生活有拄着搅搅的兄弟姊妹，求主你保守因的婚姻、因的亲子关系，甲因的家庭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。主啊，要同齐用你教阮的祈祷来做阮的祈祷。阮伫天灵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伫地灵亲像伫天灵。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得互阮即日起，着救阮脱离迄个歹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到代代无尽。阿们。亲爱的兄姐，耶稣听你，愿恁平安。